屏东县牡丹乡公所旭海草原旅游资讯站。好，你来看看。那俺伫遮下骹遮牡丹啊，迄个绿色色彩。啊，是旭海，宾馆旭海村啊。旭海。嗯，叫东园村、旭海村、高士村。哦，顶面这是东园村啊。嗯。你嘛分偌济村呢？一个关，一个乡家，进两三四个、六六个村尔。啊，这旭海村啊，过来高士村。士林村。士林村。石门村、牡丹村，哦，一个乡才四个村俩。石门村、牡丹村，四个村，六个村俩。啊，这是高雄县太平洋、台湾海峡、巴士海峡。哦，啊，这是这三地门雾台，这是地图啦哈。哎呀，那个屏东的那个乡啊。啊，这边诶。啊，这个一挂互动式诶，旭海村的旧称是什么？唔知。看过。叫做牡丹湾呐。好。对。啊，够吗？不济啊。加。牡丹乡有几个村？六个啊，刚才看到。一二三四五六。接。天哪，草原上的树木。为何长得都差不多高？请问是受到哪种气候的影响？风。答案看到，是不知。啊，这白驼翁不应该出现哪种？这个应该很难。白驼翁。好，看答案啦。好啊，今日教练，你先把其他拢变过啊。旭海大草原不应该出现哪种植物？啊，这都我无看到。很快啦，这个变大，很快大长的吼。哦。这个我细长诶，再来一个，还是答案啊？哦，旭海村最初的开发是由恒春半岛哪个族带领的？这你唔知啊？你拄啊看伊个记袂起来？旭海村在昔日的卑南、台东与廊桥、恒春的道路上，这条古道在此常被称为什么？阿朗伊古道吧。真正爱伊人古道，好，其他阁未吗？哦，我的这安尼好啊。好啊，好啊。这里除了旭海草原外，旭海村还有哪个著名的自然观光景点？应该是旭海温泉吧？答对了。啊，最南端的三地原住民是什么？唔知。是卑南吗？牡丹呐，都伫遮。哦。哦、原住民乡啊，你煮啦。旭海草原游乐区。内底有步道，啊有观景。遮吼、哦，咱遮就是旭海草原。啊，这旭海温泉。有海滨日出古道，旭海村的有海滨有日出古道啊，温泉。好。爱靠这就是牡丹湾啦，迄、那个活动。哦，拄仔咱看迄个啦。